我给你唱一个广场舞歌，你跳一个广，我们一起同时表演，因为还164秒，好不好？你先说一下你唱的是哪一首歌？谢谢我师妹，你放心，广场舞歌我唱的非常的溜啊，溜的不要不要的，我可以，我真的可以告诉你。啊，好吧，但是我不知道我，来吧来吧。哦，等一下啊，哎，我的那个广场舞歌上哪去了？我找找。你先不要着急啊，我找一下我的广场舞歌哦，这个美观嘛，这个 come on，谢谢我师妹，么么哒，美美观观的地呀，美美观观的天呐，美美观观的心。关关的米粮团呐，美美关关的蝈蝈叫啊，美的下面是什么呀？美美关关的，哈哈哈哈哈哈，吓得美女赶紧赶紧，哈哈哈哈哈哈，美女，你给我坐下，你不要坐下坐下坐下。我是故意的，美女，我是不小心瞟了一下子，没想到瞟到下面去了。我想小的，我唱着唱着，我怎么看见下面一直在那个嘛，不是？然后我就提醒你，我是为你好，美女，我提醒你一下，没想到我们不是吗？啥困难？没有啊，我你不能怪我吗？我是为你好，不是怕你逼那个那个甩两下子，对吧？你你刚才下的那个动作。不行，我逼的，不会不会，你放心，不会逼的。咋了？这因为线没有没有，你是一个舞蹈主播，我刚才是吓唬你的，就是我跟你开玩笑的。你是个舞蹈主播，你是怎么可能会逼练的，对吧？啊，你舞蹈主播穿的这个穿的就是性感一点，这是我们支持的，对吧？这是全人类都支持的事情，你不要慌啊！我刚才就是我兄弟们，我有罪，兄弟们，我不应该把他吓坐下来，我应该鼓励他继续干了，是吧？瞎鸡巴乱搞，我。你都是你的错，都是我知道我有罪，我向你赔罪啊！我的美女，我对不起啊！你吓我一跳，我再也不吓你了。下次穿短一点。行，那你要怎么惩罚我啊？我惩罚你，继续跳呗就。啊，这继续吧，继续吧，这没事没事，我刚才跟你开玩笑的，你干嘛？你来来来来来 ，come on， 继续这个。我好好跟你唱，我用原声唱啊。我用原声唱，来来来，重来。关关的地呀，美美关关的天，美美关关的新纱帐，美美关关的米粮船呐，美美关关的蝈蝈叫啊，叫的那么甜呐，美美关关的花儿香，你说美观不美观？美美关关的水呀，美美关关的山，美美关关的黑土地，美美关关的大草原呐、啊，美美关关的庄稼院呐、啊，那个是花园呐、啊，美美关关的男和女，你说美观不美观？